张仲景师傅的工作间让人吓一跳，堆满废木料的地下室几乎没地方走路，得拿着长长木棍才能打开电灯开关。他脑子里的生活智慧有点无厘头。你不要看到这个地下室呢，很多宝了，你不要看这个呢，好几千块呢。从工地捡回来的块木价格是普通木材的10倍。张师傅笑我们不是货，这满满一屋子木料可都是白花花的钞票。很辛苦哎，16岁就到台北来打天下的，1毛钱就没有了。从年轻时候苦过来，现在还能扛着机器在狭窄楼梯间爬上爬下。70多岁的他还是闲不下来。美国人父母亲都是这样了，都是为了你儿女在生活了。老婆经营的理发厅装潢一手包办，带着美浓人的好客本性，张师傅家总是聚满邻居，七嘴八舌地串门子，儿孙满堂，辛苦的代价全在满满的笑容上。阿姨板来，再来，再过来，可以，下次再来，对，下次再来，这样好热情哦。很热情啊！下一拜过来，下一拜过来。